什么东西？有 quattro。哎，有 quattro。quattro。挂了吧？没挂。还活着。搞不动他。哎呦！大家早啊，我是布点啊，这个是 Tim。我们现在啊，现在怎么讲？国内疫情有点严控变难了，变严格了，所以很多景区去不了。我们现在布点到了北京啊，来到 Tim 的基地，然后现在就是去看发现洞汽车博物馆还开着，就是我们现在去汽车博物馆。问题是，我们有四台车。OK， 我的是山东，我的是山东牌，所以进不了京，所以只能停着放着不能动。然后呢 ，Team 还台 Mini 是陕西牌的，也不能入城，也进不了城。然后他唯一一台可以进京的车子改得乱七八糟，只要一进就被抓，所以搞得现在我们根本只能坐地铁去了。哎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们不知道从哪，反正他朋友那边借了一台桑塔纳，真的是桑塔纳，看一下，这边。桑塔纳车况还不错，不过这桑塔纳我们也只能开到地铁站放着之后再打地铁过去了。所以我们要现在去哪里啊？汽车博物馆在丰台的南四环。离这多久嘞？大概40分钟。40分钟，那还行，还可以。啊，这个看起来太可怕了，复杂。找到路口了，但是没什么人。雪铁龙那个 CV， 我小时候还见过在车尾街上。地下就想要。DS23。对啊，这就是那个换轮子不用顶起来的那个。然后还有那个50年代还60年代头灯就会转向。Les phares pivotent automatiquement pour éclairer les virages.这有什么东西？别克。那这备胎怎么换啊？这根本就是马车的轮子嘛。不是，它连轮圈都给你，那怎么换呢？防脱的那种，像防脱线一样。夹上去的。锁上去的那是。只有两个机构。没有刹车也行吗？其实没有刹车，只有后刹了。这全都是国产的。对啊，国产的。上海，这什么？上海，这上海都没有见过哎。我小很小的时候见过。你有坐过吗，小哥？坐过一次。哎，我怎么觉得这个 grill not symmetrical， 手工的。对，你仔细看，你看它不对称。它是焊起来的，这边一体成，不是一体成型的，但是一体的焊起来的吧？但是有点看不出来吗？看得出来，这还看不出来，这么明显的。对啊，整个。1957年上海58型越野车，上海581型三轮汽车的相继研制成功，拉开了上海汽车工业从零配件制作发展。同年12月，第一辆上海581。其实好像中国其实做了很多不少车哈，但是就是量很少。对，数量比较少，主要供政府和特殊机关国家单位用。这是东欧的汽车了，华沙。吉斯。苏联的。有吧，我们还没入馆呢，这只是门口而已。另外一个门口。这还是真的吗？真的。哎，我小时候坐过这个车，在北京。对。还有哪个？哦，我开过这个。这也是红色。仿奥迪的那个100。仿奥。嗯。一样的发动机。好像是一样的。富康，这个是没见过。这是。汽车刚走进
跳舞的中国家庭吧。这就是你喜欢那个？哎，哦，对对对对对，长江七五零 ，CJ 七五零，我真的好想骑一次看看，真的。就是仿宝马的那个，也是那个 boxer engine。对啊，但不知道哪里才骑得到，声音超好听的。它25匹马，20还25匹马力，我刚刚到。25匹马力，我还真不知道。觉得汽车博物馆怪怪的，好像是一个文化馆。啊，带上汽车为主题。嗯。来 ，Tim， 我赌100块，你猜不出那是什么车子。你说哪一部分？你能说出两台就不错了。说不出。这面墙里面，我觉得有最起码有20辆车的。推背，推背是什么意思？推背，推背就推背啊，推背感哦。可能代表加速很强。为什么你觉得这里面什么都没有？对对，车子是比较少，跟上海那个比的话，车子太少了。这边比较像是那种好像文化馆，它不是真的汽车博物馆。它适合小朋友来，然后学习一些好基本的那些什么汽车知识之类的。这不是你那颗水平对位吗？啊？前面啊，我的 boxer engine 1J20。Tim， 我怀疑我的体重都比他重。这13B， 哎，吉利美人豹哎，我知道这个车，这车有敞篷的，我不知道哎。哦，敞篷我也没有见过。哦，这切的了。第一辆切的，你看它封门的跑车，他把顶切掉了，这不是真敞篷。嗯。这是捷豹吗？哦，不是，不是 Hammer 在开，不知道是谁在开这台车。然后 Hammer 是骑摩托车吧，好像比赛。哦，这台车应该是能发动的，能走的。好高级哦，还带刹车，前刹车，1928年。嗯。你看那个刹车是钢线去拉的。哦。真的不行，这个。这个跟上海那博物馆差太多了，真的，大家有机会要去上海那博物馆看。26 GTS 1974，真的是真的是真的，看它底盘玻璃，嗯啊，不是壳，真的，在那个年代设计的真的好漂亮，就没有一个地方你看着不好看的。听你去仔细看那个黄色的上面有没有写什么 Toyota 或是 Nissan， 搞不好是共用的。仔细看那个上面，看不太清楚，搞不好写个什么大赏，真的啊，搞不好那头灯都是共用的，没见过，我也没有见过，迪迪昂巴顿，我都没有听说过，我也没听说过，迪迪昂巴顿，在上海那个我也没去过，很大吗？啊，很大，但每一层楼都是宝贝，第一楼就放一台大赏，那个 Fair Lady。然后什么SLS 啊，什么布加迪啊什么的，连2002都是涡轮版的 T2。对啊。哦。哎，这就是今天咱们开来那台嘛。对啊对啊，我们今天就开这台，还在路上跑呢。哎呦我的妈！这是我小时候我家的第一辆车，就是这个。仿制品。怎么叫仿？可能已经都没有了吧。不是，它可能是之前是某一台车，知道吧？然后、哦、还剩一个，对还剩一点架子，还剩一个底盘那样的，然后再把外壳再 shape， 想办法搓成原来那个样子。可能底下是又是别台什么红旗之类的。哦，类似的。东风，这也是仿制品。嗯。目前仅存一辆，保存于红旗文化展馆。这是溥仪哦，听不听出来是溥仪？这应该是在故宫里面吧？对啊，所以溥仪的车，他说最高时速19公里，十匹马力，汽油机，都不上，把挡全部变速箱没有壳，摔直接干的，你看玻璃就好了。方向盘是用链条的，在那边，嗯。
好，他好像好有，他有好多辆，他特别喜欢这个。说 Elvis 啊。啊。他好像有粉色的，什么蓝色的，好多辆。我看，其实挺漂亮的车。哎，才闪了11000辆，比那个啊，比那个平直高尔还少。这我妈开过哎。你妈开过这个？啊，我妈以前在，她说，就开这个在。哇，这个好帅啊！我妈以前会开手动挡的，这个 Supra 7MGTE 发动机就是 Toyota 那时候锁那个气缸垫片的时候没锁紧。哦。啊，原厂，对啊，很容易冲那个气缸垫片。哦，这上的车944。啊，上有这辆。对啊。啊？你见过这么大的车灯吗？像探照灯一样的车灯。是探照，这好像那个游轮上面那种，他那轮胎都不知道从哪里买的。那个后面那个黄的，不是说听说北京以前都是那个车吗？对，我小时候的那个出租车，到哪儿都10块，到哪儿都十块。对，那问题是你一个月可以赚多少钱？那个时候几百块吧，就。为什么这样收费？因为那个时候打车的人也不会去太远的地方，就顶多是市里面跑。90% 供给全国出租车行业，10块钱可以乘坐10公里。你有一台这个？我的是1978年的，这是前期型的。哦，好帅！我这是 Super Bug， 对，我的是黄色的。这是那个 CV。Two CV。它底盘很怪哦。它底盘好像那个悬吊系统长得特别奇怪，对。哎，销售了510多万辆，这我没开过。啊，这叫奔驰第一台。奔驰，这很多房子很多。这是什么？蒸汽车。全世界第一次车祸就是它造成的。南环蒸汽厂，1672年，中国做的。那这里就完了，就4层楼，这第4层了，就我们刚刚这样转一圈就没了。哎，听我问你啊，如果只能这个馆里面选一辆车带走，但你不能卖哦，不能卖，你只能放到家里面放着好看而已。放着好看。对。你要哪一款？那就是那辆246啊，法拉利啊。啊，好庸俗哦。嗯，我没办法，我就是这么庸俗的。如果让你选那辆车，你平时自己开呢？这里面啊，哦，我想看哈，如果开在路上，如果让我领牌上不开，火箭。你好庸俗。